绘制法体，将细点画线图层设置为当前图层。选择直线工具，绘制一条水平中心线。选择偏移工具，偏移线段。选择修剪工具，修剪多余的线段。选择镜像工具，绘制法体的另一半。
选择图案填充工具，绘制剖面线。设置线条的线型。显示图形的线宽。图形绘制完毕。